好，那菜肉馄饨，谢谢你的斗内。他说，美国在并吞加拿大跟格陵兰之前，是不是应该先处理一下关岛跟波多黎各？然后 J 也要非常谢谢你的斗内支持哦。我们就进入真正盟友的反应该怎么办？我觉得加拿大现在已经翻天了，这样你看到加拿大总理杜鲁道呢？就是努力的要讨好川普之后呢，现在里外不是人啊！川普还继续的嘲笑杜鲁道，所以杜鲁道请辞了。好，请辞了之后呢，那么现在在加拿大执政党当中呢，很有可能取代的是之前因为跟杜鲁道觉得说对美国的政策不一致，然后而请辞的方慧兰啊，他是强硬派，好，所以呢。他们现在推出的是强硬派，但加拿大能够持续的强硬到底吗？还是对于美国来说，我就是要你的右派，你现在的左派我就是看不惯啊，要颠覆你。另外呢，在英国的部分，现在也传出来说，马斯克呢，他就是要颠覆现在的工党的这一个首相，要希望能够赶快改选，然后换下英国的首相。英国最近的财政状况是会有压力的哦。另外，我们也看到了石破茂，他现在就表态说，我很想要到中国大陆去访问了哈，然后就表态了说，能够尽快访问中国大陆，也表达了希望邀请习近平来日本啊。那为什么挑这3个？加拿大是美国在美洲最重要的盟友，英国是美国在欧洲最重要的盟友，日本是美国在亚洲最重要的盟友。现在这3大盟友。恐怕都面对要如何处理跟美国关系的困境。加拿大保守党的民调是40%，然后自由党只有23%，然后杜鲁道的民调只有17啊，所以他是一定要下台。但是自由党要自救嘛，所以他要推出一个新的总理啊。可是我认为只要2个月没有办法迅速拉升自由党的民调，那自由党的议员会宁可提早选，就跟德国一样。因为德国的选举实际上是9月，加拿大是10月，那自由党的人会认为拖到10月，搞不好死得更多。更糟。对，所以你比如这个新总理上来，就看他2个月内能不能迅速提升自由党的民调，我认为非常困难。对，我觉得。所以我认为，川普选择保守党作为谈判对象，这是正确的，因为自由党拖不下去了啊。那第2个是英国啊，英国我认为马斯克这是徒劳了。因为工党虽然他的得票没有那么高，可是他的席次将近2/3，所以你怎么去推翻他呢？倒阁是不可能的，不可能嘛。所以我认为他没有办法推翻他，而且马斯克这个人跟川普的大嘴巴是同级的啦啊，因为他见完了改革党的领导人，他就对他很不屑。对。所以他现在可能不会再用力了，主要是因为他对于他有一个移民问题处理的不。是啊，他现在比较用力的是德国啦。对，因为基督教民主党的民调是32，然后那个替代选择是19啊。可是你可以去看，我现在看到一个新的民调是24了耶。那个是他个人民调 ，OK， 那个叫做未来的总理，他民调第1啊。可是问题他的政党只有19啊。那目前因为坦白说了，欧洲的媒体是更偏自由党，因为他有社会民主党啊。那现在在谈德国未来的联合内阁，我没有看到一个媒体把替代选择纳入的，没有。所以我认为马斯克他是在帮他洗白，就说其实这个 Wider 他没有那么右啦，你看他本身也是女童啊，而且他的女童的对象是斯里兰卡，所以他哪有种族歧视，他哪有性别歧视之类的啦。就是说，事实上，我觉得你看阿里斯·怀德的意识形态跟川普也差距不大啦。那川普为什么不是极右呢？所以我觉得马斯克的策略就是帮欧洲的极右翼洗白。因为一个最新的发展是奥地利啊，他们在国会选举完了之后，很长一段时间组不了阁。那今天早上组阁完成了，他的极右派完成了这一次的组阁。不是啊，还有其他国家嘛，荷兰、斯洛伐克亚，还有匈牙利，所以我认为川普正在欧洲扩大右翼联盟啊，是极右翼联盟吧？是啦，可是他不认为那叫极右翼，他认为极右翼就是自由派的媒体抹黑的结果啦。他是这样想。那因为他的 X 网友粉丝有2.1亿，马斯克，所以他现在就天天搞这个。那因为德国2月才要选
那也很快了。你刚刚讲到第三个日本啊，我觉得日本跟印度比较像，就他们在自求多福。可是日本当中的 mega 派也蛮庞大的。对，可是因为碰到石破茂嘛，他是田中角荣的学生，事实上那个外长也是。所以你觉得石破茂闯关闯得过吗？我闯关，你指的是哪一件事？我的意思是说，因为他内部终究还是那些亲美的那个极右派的力量还是蛮大的。问题是极右翼，川普有没有给糖果吃啊？因为目前整个国际上看到的川普的动作都是要抢人家的糖果啊，所以日本的保守派你也要讲川普能给你什么，这是很具体的啦。比如说川普对韩国，他是支持尹锡悦没有错啊，可是他就要你军费要提高到100亿美元了。所以我认为这种东西都会让类似石破茂这样的一个想要两边都得到好处的人比较有空间了，反而才有生存空间。因为你太靠美国就被美国修理，这件事情其实在自己内部的国内政治行不通。而且日本目前已经定局了啦，就王毅2月要访问日本嘛，那会见到石破茂，那会当面邀请他3月在两会前后访问中国。OK， 所以中日的高峰会，我认为今年3月就可能会出现了。好，倩姐怎么看？我从另外一个角度来补充啊，就是说你一边看的当然就是各个国家的政府在左右摇摆的这个斗争的过程，然后可以看到美国的影响力。可是还有另外一个观点和这个角度呢，就是各个国家的经济都在挣扎求存。对，真的，他们就好像一个个的小行星在被那个黑洞啊，在吞灭之前呢，各个国家的经济体都在挣扎求存。我们刚刚点名的国家当中，德国还不是最糟，现在看起来英国的状况还比较糟一点。没错，所以说这另外的这一个力量中间呢，譬如说我们刚刚讲那个另类选择党的党魁啊，他的名字就是魏德尔 Alice Weidel， 他就讲的是说，我们德国必须要有属于我们自己的产业政策，因为在俄乌战争产生了能源的断裂之后呢，它几乎所有的工业都只能外移，因为没有办法在德国继续做了。从它最大的石化到它最有名的像光学、钢铁和它的这个汽车制造业呢，他们都必须要去找到逐水草而居嘛，要找到有能源的地方，所以就去中国大陆跟美国啦，没错，就往中美流窜啦。好，所以你看到他现在在去挑战舒尔兹的，都是说你们跟着美国的这个大战略的结果，那我们德国剩下的是什么？那你看到亚洲的很多国家呢，也开始至少你在经济理性的这个部分，你不希望你被美国黑洞全部的把它吞灭的时候，你要自己怎么样产生一个至少，如果你够大，像德国和中国大陆，你就可以有一个自己的内循环的力量。如果你不够大，你有没有区域自保的力量？所以这种快速的结盟都会一直不断的发生，因为经济理性跟政治正确是不一样的。政治正确是可以喊的，经济理性必须要算，要算出来。所以为什么在川普的第一任，他喊的那些关税并没有造成把企业带回美国的结果？那么现在他继续在有竞争力的地方呢，会用制裁啦、禁运啦，或者是关税这些手段呢，在全世界去创造各种的壁垒，也很难达成他把整个的产业结构带回美国去，因为美国现在的结构是很难支撑这些产业，尤其是中低阶的制造业回到美国去还有获利空间的。所以这就是为什么我说经济理性是要算的。那如果说你其他的国家希望能够有自己的未来的话，你必须在某种结构上面要跟美国脱钩断裂。就是不光是经济上面美国在脱钩断裂，而是其他的国家在你的政治军事的安排上面不能够完全依赖美国。所以我觉得我们前段日子看到的某一种的去美元化，跟未来在军事上的去美国化，应该会有慢慢浮现出来的端倪。因为过去呢，全世界在相信有一个友善的超级强权，我放在引号里面啊，因为这以前学者讲的说，美国是全世界的 benevolent superpower， 是一个唯一的友善的超级强权的情况之下呢，很多地方容许你建立军事基地，
容许你用我们这边借道，譬如说像迪亚哥·卡西亚啦，刚刚讲的帛琉啊，都是这样的情况。那有些观众朋友还很聪明的讲到关岛跟波多黎各。对呀。那在相信你美国的善意，我放在引号里面的情况之下呢，或许对于那边的人没有什么风险，因为你美国可能带来很多的东西，包含带来了军事基地驻军的话，就会有一定的经济上面的支持。可是如果美国成为随时会把你当成棋子丢到第一线去作战的呢？是你的国家的人民会碰到灭顶之灾的时候呢，那这些东西就要再多想一想。好，所以呢，当欧亚集团说，对，是欧亚集团。欧亚集团说，今年呢最大的风险就是 G0 时代，就没有任何领导统治的这个时代，全球没有领导国家的时代，他说认为是最大的风险。那有时候很难说，因为在这个 G1 的时代或者 G2 的时代，有的时候你是要输送利益出去的，那现在他把那些利益还要再拿回来的情况之下，G0时代会不会是一个重新调整的开始？那也未尝不是。所以香人怎么看？因为我们特别提加拿大、英国，也许把德国加进来，因为德国2月份的时候的变动会很大，还有日本，其实都是面对川普时代的重新调整中。我倒看国家了，就是比如说二战之后，在当时的苏联也曾经认为意识形态会高于民族主义，所以他的共产国际，他认为当一个国家共产化了之后，那我们呢就一家人，对，那民族主义呢就不发生作用，所以他可以把克里米亚呢就给乌克兰，他觉得我们都一家人，没差别，没错。可是他终究发现，当他跟中国处理关系的时候，民族主义上来了。换句话说，当你威胁到我的主体性的时候，我的主体性上来了之后呢，我就开始反抗了。现在川普讲的这些话，在他的盟友圈，因为美国是二战之后支配这世界的主要的力量。那些的盟友圈，从拜登的嘴里面，他之所以开民主高峰会，就是他们是价值同盟，他们是一个意识形态的一体化的一群人，所以美国也会认为说呢，意识形态高度一体化的一群人是可以不需要分彼此的。有许多国家也被催眠成这样，觉得美国是一个可以讲道理的，美国如果犯了错是会道歉的，美国不至于做得太过分。这确实是曾经在二战的之后，许多国家在跟美国打交道呢，还稍微呢寄希望于美国。可是川普的讲话告诉你说，那个时代呢是过去的。所以呢，当这些的国家，当他发现就是呢，意识当他本身的主体性真的受到挑战的时候，那个反抗出来的时候呢，川普或者美国要如何去处理，那才根本的问题。加拿大我认为反而比较单纯，他们终究是一个昂萨为主体的社群。那这个社群呢，可能会出现比较多的矛盾性，但是呢，欧洲次之，因为欧洲毕竟是白人社会，是他们长时间自我洗脑的黄金10亿人的核心的群体。可是再到日本的时候就不太一样了。再到日本的时候，日本呢跟美国跟西方之间固然是 G7 的成员，固然是一个同盟体系，可是日本本身的主体性是很特别的。日本本身的主体性是，即使呢中国文化非常强大的时候，都消化不了的。许多大家呢觉得中日之间好像文化有很多同源性，其实差异性仍然是很大的。这个如果你从人类学去分析，你就发现日本是很难被消化的民族，它有它的独特性。那日本过去因为战后，反正在美国的保护伞下面，因为需要美国保护，因为美国告诉你说你最主要的威胁呢是中国，所以你都要接受我的保护。它终究会出现一些欧洲国家呢，过一段时间也许出现反省，就是当美国告诉他们说你最主要的威胁呢是俄罗斯，所以你要接受我的保护。可现在在威胁他的并不是俄罗斯，是美国的时候怎么办？日本也一样，今天如果这威胁日本的是美国的时候怎么办？其实大部分的国家都失去一个基本的认识，就是中国到现在为止仍然是一个不结盟运动的大国。中国没有任何的结盟，没有军事结盟，中国没有任何的军事，它只有经济合作、政治结盟。中国呢寻求政治上面的合作，但是中国没有任何的政治结盟，没有任何的军事结盟。中国没有在任何一个国家有海外的驻军。
中国是这样一个国家，中国到现在为止仍然高举的不结盟运动1955年的和平共处五原则，把它放进联合国宪章里面。中国虽然没有严格呢达到呢康德所说的永久和平论要裁军，中国虽然没有这样做，可是除了裁军这个目标以外，我认为中国是当代最符合康德的永久和平论的强权国家标准的，可是竟然会被涂抹成对这世界有威胁性。当中国威胁论被高唱了这么久，大家呢回头想想，真正有威胁的是美国的时候，我觉得这个世界是需要一些时间去消化这种造成了这个历史半个世纪大误会的国际政治的现实，认清到今天的挑战战后秩序所谓的公式的现实主义是什么，在川普身上你看到了。他是现实主义，可是他是有攻击性的现实主义。现在在川普身上看到说，国际社会都需要一段的适应期，有一些会屈服，但是有一些呢会很严厉的反抗。那中国呢所采取的态度是这个世界最大的变数。早上我在跟雷倩讲，就是说，当你听到川普讲话之后，你终于知道呢，中国为什么几年前就一直开始呢进行了自己的公民教育，告诉呢中国人，告诉呢中国的民众，什么叫做百年未有之大变局。那个时候讲你可能听不太出来，你可能会觉得说有吗？不就一天过一天吗？都一样，中国日子过得好好的。你现在应该知道什么叫做百年未有之大变局，它的改变呢一定是天翻地覆的。这个我补充一下啦，我觉得机灵就是一个错误的概念，没有这个东西啦。真正的真实是 the world without the US 啦，这才是比较接近真实的啦。事实上，在过去，美国也有很多议题，他放弃领导啊，对，哪有什么记忆？没错，对不对？所以本来美国就是根据他的利益在选择他要不要当世界警察。当美国拒绝领导的时候，而且他介入也不一定有好的结果啊。没错，比如说伊拉克、阿富汗，结果有好吗？对不对？所以我觉得这个概念，那个 Young Bremer 根本就是一个西方意识形态的人才会有这种概念。真实的状况是，这个世界没有美国，因为他拒绝参与。当美国拒绝领导的时候，对，然后你就看欧盟他就说，那未来气候变迁，我们跟中国一起来领导。怎么会没有领导？是 without the US，不是没有领导。对，应该是说没有所有的议题的单一领导。哎，对，会分议题、分区域，然后分不同的情况呢，会有多级的不同的领导。议题导向。中国大陆也在搞，它就是多元、多边、多级的一还有金砖啊、一带一路啊，那也是一种多边的秩序啊，对不对？我觉得，但你要必须了解，就是说，这是这些人开始慢慢察觉到，说我过去相信的不对了，真正觉醒了。我觉得那才是刚刚开始而已呢。就我刚刚其实要讲，就是说，你要知道，1945年2次世界大战之后，距离现在80年，80年就人的一生而言很长啊，但就人的历史而言很短。所以我们在这80年所洗脑建立的概念，在未来会天翻地覆的改变，不要意外，因为从人类的历史上来看，这80年也许是特别的。其实我跟你讲个例子啦，英国的霸权大概1830年左右就已经成型了啦。对，1880年美国 GDP， 德国就渐渐超过英国了。对，一直到一次世界大战，一直到经济大恐慌之后，英国完全放弃。对，没错，那已经1930年代了。对，没错，那已经是一次世界大战之后了。对，就是这样啊。好，所以百年未有。所以我跟你讲，中国大陆即使 GDP 超过美国，美国还是不会认的。对。我觉得从中国的角度来看的话，这个百年未有之大变局，至少是要推到1840年鸦片战争。就是从鸦片战争开始的第一个大阶段呢，是逐渐获得平等，可是前面是极端羞辱的，所以那是第一个100年。第二个100年呢，就会从1945年开始，就是一个美国主导，而且美国愿意放弃它的绝对权利，让大家都能够相对平等的真正的国际的多边主义啊。那这是第二个。可是，在第二个阶段到了1990年之后，在苏联解体之后呢，它也就逐渐消亡。所以现在在抓的那个机会是下面一个100年。其实放弃金本位就是第一次，当然没错，1972年就放弃金融的领导。好，来，我们先谢谢刚刚这一位是这个Michael Hibbs 的斗内哦，他是新年第一斗给了大家，好这样子。他说他在川普的
公司里头当过实习生啊，对他有一些了解，觉得他非常投机。那么他为了在国际上面得到中国大陆还有俄罗斯的支持，他也可能会默认俄罗斯并吞乌东，然后或者是默认中国大陆来统一台湾。北冰洋北部事关美国呢今后的100年战略利益，但是乌东跟台湾只是战术需要，那么守不住是可以退的。这就是了解川普的人的知道的想法。然后 Andy 徐，谢谢你的斗内。然后黄振玉也要非常谢谢你的斗内。他说新川罗主义，不是门罗主义啊。美洲是美国人的美洲，川普的野心可能不止加拿大、格陵兰。请问来宾，美国大肆扩张，那俄罗斯是否也可以出手抢夺？中国又会如何应对？现在俄罗斯的抢夺的力量恐怕已经受到很大的限制了。可是我觉得俄乌的停火啊，如果不能够在100日内有个结果啊，那俄罗斯会打涅伯城，也会打基辅。好，他自己寻求结束。Yahoo!